有钱任性，没钱认命。好好的一块表，说不要就不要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钟表匠飞秒。今天回收到一块不锈钢粉丝的美度经典系列贝伦赛利蓝表，因为粉丝朋友要上欧米茄，所以果断的就把美度给出手了。这个品相还是不错的。这款腕表机芯采用的是 ETA7750 机芯，是多功能的计时腕表。手表玻璃依旧采用万年不变的蓝宝石玻璃，加蓝色镀膜，表头厚实设计，抗震防摔。整体的外观设计非常的优雅，配得上贝伦赛利这个名称。米黄色的表盘，不失风雅。3点位置上行开窗，很好的体现了星期的变化。表带摸上去非常的柔顺。侧面呢是圆弧形的，可以更好的贴合手腕。在放大镜下可以很清晰的看到计时秒轮的中轴为正圆，在这上面的划痕都是这个蓝色磨层玻璃上的。建议厂家把这个磨层镀在里面。柳叶形的表针设计与长三角形的刻度相呼应。结实耐用的 ETA7750 机芯，其实呢这款机芯还并不是由史沃奇公司设计研发的，有知道的朋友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来。这款机芯呢后盖螺丝全体采用栏杆螺丝，朋友就不要犟了啊，黑粉就不用犟了，这里是固定机芯的螺丝，它不可能采用栏杆螺丝的，其他部位都是采用栏杆螺丝制成的。后盖由4颗不锈钢螺丝固定，防水50米。后盖的型号是由一个一个的小点组成的，和旁边的刻字是不一样的，这可以很清晰的看到，给表友们把它放大看一看。是由无数个小点组成的一个编码，一个防伪编码。现如今手表已经不是简单的用来看看时间而已了，而是在不同的场合体现不一样的身份。表友们应该结合自身实际条件，购买适合自己的腕表。有什么不懂的也可以咨询飞秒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是钟表匠飞秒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